今天来和大家分享一个超级好用的 AI 提问小技巧。在新加坡，他们的政府科技局举办了一场 AI 提示词工程大赛，有一位朋友获得了提问框架的冠军，也就是我下面介绍的这个 Costa 提问框架。我们和 AI 对话，有策略和没有策略得到的答案区别是非常大的，而 Costa 提问框架就是一个很好的策略。在你对话中，你要告诉 AI 背景信息 content、任务目标 objective， 以及你想要的风格 style、情感语调 tone、受众是谁 audience、响应的格式 response。 举个例子，比如你想做一个甜品，直接问 AI 给我一个甜品的制作方法，那么它可能给你的方法不是你想要的，也有可能它给你的方法你实现不了。如果你用策略的话，这么问：我打算做一款甜品，但我是厨房小白，家里只有鸡蛋、面粉、牛奶这些基础食材。我的目标是做一款家人吃了有点赞的甜品，最好是操作简单、成功率高，而且味道、颜值都在线。我希望制作这个甜品的过程是有趣的，一种鼓励的语气来给我讲解。口味比较大众，不太能接受奇怪的味道，所以甜品口味最好是比较经典和大众化的。我希望你能给我一个制作过程。最后呢 ，AI 会根据我家里的食材定制一份简单而又可以实现的甜品，而且菜谱也根据我的需求生成的比较有趣。当然，这个方式可以在你生成任何内容的时候来套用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有用，别忘了收藏和关注。